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，是一个车钥匙糖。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熊软糖。AD 奶糖。爆皮葡萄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彩虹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转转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脚丫跳跳糖，把它拿下来。大拇指的形状，蘸上这个跳跳糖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曲奇蛋，把它拿下来。先把这个小贴画贴到手上，有一个小糖果。小戒指，是一个小狐狸的形状。今天我们来吃爆浆软糖，先来一个星球，可以爆浆。小奶瓶，草莓。